现在距离杜甫绝育还有10个小时。今天晚上杜甫特别的焦躁不安，迟早都要面对这一天的，是不是？小皮皮，你也要面对的。杜甫。皮，哎呀，不是你吃，吃了都要割蛋蛋。你吃。吃完了，小鱼出来吃剩下的。跟你福子哥哥的蛋蛋说再见。福子哥，请发垃圾。接受命运的制裁。9.2有斤2两。福福，哎呀，终于迎来这一刻，有点舍不得。今天就直接绝育。没事，好紧张哦，蹦，很紧张。绝育之后可能会长得更胖，然后回家。对，我会回去控制他的体重。要多运动。他不爱运动。蛋蛋还可以，比较健康。是2个蛋蛋，然后。乖巧福福，还好。怎么说夜盲呢？好，我们打好啦。蛋已经被我们卖掉，有粉丝重金买你的双黄蛋。卖掉什么鬼？只会丢进垃圾桶好不好？这一刻终于还是来到了，走吧。好，去吧。再见，福子。天上的星星给你，摘下月亮给你，摘下太阳给你，你想要我都给你，摘下星星给你，摘下月亮给你，摘下太阳给你，你想你知道吐舌头了。哎呦，小乖乖，身上软不拉几的。好了，太惨了。然后蛋蛋毛在这儿。啊，这么少吗？之前李白可多了。旁边有个中分。真的好像啊！你看他那个眼神都很像。又上演了一幕铁窗泪。铁门啊，铁窗，铁锁链，手扶着铁窗往外边。你这麻醉效果这么快吗？就过了。妈妈抱一抱。好啦。拔个针而已。哇，不走。好，去。完成，光完成。回家了。拜拜，你看。哎，福子，来，再圈圈。粉红贵妇，快，粉红贵妇。哎。好了，可以。好了。总要习惯的。待2天就好了。防止你舔蛋蛋。好了，我们进隔离室啊。像个喇叭。分儿哥肯定不认识他。作为割蛋蛋的大佬，关怀他。白老师呢？白老师也是割蛋王。咋地？你还在凶人家？智商太低了，你还带了个圈圈，你还嘿！他们在那儿看着。杜甫，吃饭了，杜甫。术后第一站。